嘉义市政府举办 Bookstar 林会暨五会因幼稚阅读起步行的活动，在今年进入第六档，嘛拄拄好是民国98年出世的小朋友最后一档符合参与活动的资格。嘉义市政府是特别招募25位连续3档参加活动的98年组阅读宝宝来参加阅读礼袋开奖仪式，为这群小学生来举办着毕业典礼。副市长李雪丁嘛亲自到现场为阅读宝宝来播说献上祝贺，场面十分的热闹。邀请台湾出席，父亲是日本人的夏美妈妈，为小朋友来讲故事、带动唱，加上日本教学，和家长和小朋友学家真欢喜，嘛为今年度的阅读礼袋启赠仪式甲开始哦。参加过真侪届毕业典礼的副市长李雪丁，在活动当中第一届为25位连续3档参加活动的98年组阅读宝宝来递上学士帽，基本这些小朋友会当抓到思想的能量，迈向人生新的路径。过去5年、我们每年参加的人数呢是越来越多，从1000多一直增加到去年的5400多位，表示说这个阅读起步走的这个活动啊，深受我们0岁到5岁幼儿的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的一个喜欢。那么今年度的这个证书的活动，我们市长特别准备啊1000份，那我们相信呢，这样的一个累积下来啊15000-16000的小朋友参加这个阅读起步走的活动，对家庭整个阅读氛围的影响，还有小朋友阅读习惯的养成呢，可以说是非常的有效果。阅读宝宝的父母亲都很肯定嘉义市举办阅读起步走活动的用心，让孩子当自细汉就来培养良好的阅读习惯，也让阅读就参照孩子在生顽固同样自然。其实阅读方面已经成为他们的一个生活的一部分的习惯，那他们睡前其实都会讲说妈妈要读一本书对，所以其实都是有这样子的正面的方式，其实很棒。嘉义市2014年 Bookstar 林会暨五会因幼儿阅读起步走的活动，总共有1000份的阅读礼袋。只要是五会以下因幼儿参加今年任何一场的阅读系列活动，并着小朋友的借册进行活动心得的回馈，得当领取阅读礼袋1份。102年12月份以后出世的因幼儿，只需要办借册证，得当领取礼袋。另外，嘉义市将对即日起举办54场的婴幼儿父母亲学习讲座、娃娃故事坊等等相关的活动。详细资讯会当到嘉义市政府文化局的活动官方网站来查询。最新新闻，中央新闻网小三嘉义市采访报道。